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子琪呢要带大家用我们的 selfie 的弹力带，就弹力带以及蜜桃圈就可以做居家的全身性训练。在这两个礼拜不用担心健身房没有开，我们只要有我们的这一些运动的辅具就可以做全身性的训练哦。 OK， let's go。接下来要训练呢，就是用 selfie 的蜜桃圈。那蜜桃圈顾名思义，它拿来练臀非常的好用。那一个臀呢，其实有非常多个角度要训练。所以现在的暖身，我们就先用这个，它阻力是第三格的蜜桃圈套在脚踝上，然后先做一个暖身，做一个腿的动作，然后往外侧点到最外面的时候，记得要 hold 一下，维持一下那个张力，左右各数一下。然后记得在做的时候呢，就是全程挺胸，然后是背打直的，然后眼睛直视的就是斜下方。而在做的时候，其实就会感觉到臀部的外侧这一块有一种热热胀胀的感觉。那这一块呢，其实也算是一个臀部比较上缘的地方，也是我们亚洲女生就是臀型一般来说比较扁平的地方。那借由这个动作就可以训练到这一块。然后接下来呢是后抬腿，后抬腿也是针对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抬起来有一块鼓起来的臀肌，也是针对我们想要一个浑圆，就是一个饱满的臀型的话，后抬腿的动作是不可以少的。那加上我们的阻力带的时候，对，那最顶峰的时候抽一秒，然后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呢，你的眼睛也是直视斜前方的地板，然后记得下放的时候我们不用顶地，维持整个在做这个动作行程的时候是保持一个张力的状态。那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其实也可以顺便训练全身的一个平衡感。好，接下来要做的是分腿蹲。分腿蹲呢，可以训练到我们的股二头以及臀肌。那记得你的膝盖跟脚尖的位置是要大概在它上面，不要超过脚尖的。那我用的这个是 selfie 的第三阶段的弹力带，因为加上这个弹力带之后，全行程这当中都会有阻力，所以在收缩这段期间会非常有感觉。换脚，把它踩在脚的下方，然后这样，然后你想象你往上的时候是用你的腿后侧的肌群去发力，以及臀下缘的部分。那现在接下来我们要训练的是二头的部分。那如果你在家没有哑铃的话，其实用这个弹力带可以做训练。那我一样是用第三阶段的这个 selfie 的蜜桃圈做训练。那因为二头肌它算是比较一个方向性比较简单的肌群，所以我就用这个动作来做训练。重点就是下放的时候慢，回来的时候不要超过90度，或是顶多过90度一点点就好。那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肌群在做动。那我自己的一个训练的小诀窍是，我会把手肘稍微向前延伸一点，固定住。好的。呢，类似像螃蟹走路，但是我加上了的是 selfie 的蜜桃圈，然后
紫色的话阻力大概是我记得是40-50公斤，那你在做的时候其实不用蹲到太下面，这个非常的短。然后记得在做的时候呢也是挺胸可以打直，眼睛看斜前方的地板上，尽量维持统一的高度。感受呢是你的这边你的臀在发力，然后不要做成这样，这样没有练到，然后尽量是膝盖跟脚尖是保持向前。现在呢要来做类似做杠铃划船的动作，把你的弹力带放在你的手腕上，然后你也可以双手把手心朝上，然后记得下放的时候不用整个全身，就稍微微弯就好，没有这个负重，但是用这个弹力带做只是非常。你去洗澡。好，抢、這個、水饺，我在抢面包，抢卫生纸，有一点抢。我现在来一个华丽的大转身。啊，亲爱的、你看天上。哇，天上有1000颗星星耶，你可不可以数给我看？耶，好吧，1，不要放下来哦。3、4，另外一只手也一起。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。星星在上面呢、在天上。27、28、29。高，那颗最高的北极星。30。对。31，举啊！哎、你又不数了，1000。37。快点。38。35。39。40。41。42。43。44。45。46。47。58。59。60。你这个星星，星星，你要星星，我送你星星，我送你眼冒金星。快点出手，100下。空拳慢打，来打个小巴掌。现在
来回旋踢一个。练完了，来喝高蛋白自己自制的，然后我是用 cappuccino 再加上无糖豆浆，然后上面撒一点点椰子丝跟坚果。Cheers。嗯，好喝。